到师母在报告，她报告的很仔细所以要加强对师母的训练，有一些不需要讲的这么仔细。那刚刚我们林玉清执事在祷告的时候有一组经文，他应该有写对，但是他看错。在路加福音6章，你说30节是不是？是38节。你们要给人，必有给你们的，并且用十足的伸手连了带按，上尖下的倒在你们怀里，因为你没有什么量器量给了你，必用什么量器量给你们。这就是路加福音6章38节。所以我们不能够容许因为这一些都有录影的，有些人他听到以后说，你们根本就讲都不对是6章38节所以可能要让你知道一下。好，感谢主今天非常的寒冷，对不对？跟你旁边的人说这是敬畏的表现敬畏的表现。今天早上的主日，牧师要跟大家传讲一个主题，叫做敬畏神的福气。在圣经中，敬畏一词共提到189次，旧约就有166次，新约也有23次。所以我们的神他是很看重他儿女对他的敬畏。你们说阿们吗？在今天早上的信息，我要从圣经中跟大家探讨敬畏神的福气。当我们敬畏神的时候，可以得着哪一些福气呢？记得上次牧师讲到，有特别的提到，整本圣经它一共记载了多少个应许？还记得吗？记载了3万多个应许。这一些的应许，也就是福气。跟你旁边说，应许就是福气。这些福气都是神所要应许赐给他的儿女。可能有人心里就会想说，神答应的事会不会忘记，或是出尔反尔呢？人有可能就会忘记，甚至会出尔反尔。我要告诉弟兄姊妹，当你领受这些福气之前，我要先让你认识神的属性。什么是神的属性？也就是属乎神的性情。弟兄姊妹，你认为我们的神他是怎样的性情？也可以把它解释为，你认为你所认识的神，他是怎样的一位神，好不好？我们说看看，你认识的神，有人说，哎呦，这个基督教的神，哇，好可怕他一直在审判、击杀，有没有？是一个可怕的神这个是错的上帝是有恩典、有怜悯的神我们只看到他的审判的部分，因为神他是公义的神 ，Amen。他不以有罪为无罪所以他必须要有这样子的一个属性我们的神他是怎样的一位神呢？你们说看看。我讲一个，他是慈爱的神。你们说阿们吗？我们的神是怎样的一位神？他是良善信实的神，还有公义的神，还有圣洁的神，他是赐福的神。再来，我们的神他是一个守约的神。Amen。我要问弟兄姊妹，为什么一个人的话他会被打折扣呢？因为他常常失信失约。有时候我们会开玩笑说：“哎呦，他讲的话你听听就好了，千万不要当真。”有没有？在你周边你有没有认识这些朋友？应该有的。这就是信口开河所带来的诚信破产。我们来看看圣经中神的话语是怎样谈到神的诚信。我们来看一处经文，在提摩太后书2章13节。我们纵然失信，他仍是可信的，因为他不能背负自己。这个我们就是我们每一位属神的人，你常常会失信于人，会忘记，得了所谓的那一种病症叫健忘症，有没有？他说他人是可信的，神人是可信的，因为神不能背负自己，也就是不能背负他所说的。在圣经里面，这些的应许，它都是要兑现的。上帝开支票，不会说让你兑现不到这一个他所填写的数字上帝所写的数字都是要兑现的。但是人所开的票，台话讲的叫巴拉票，懂意思吗？开的很多票都是空头支票，因为这是人人他会失信于人。
前一阵子牧师就特别约了素慧因为好久没有去到素慧南方澳的家去探访他那牧师非常开心想要过去但是当那一天来临的时候，我居然完全把这一件事情忘记了。隔了一两个礼拜我突然间想起来我说我不是要去素慧家探访他吗？然后我赶快就去找素慧素慧对不起一两个礼拜前牧师有跟你约说要去你家探访你你怎么都没有打电话告诉我因为素慧他的人真的很好，他说牧师我应该你在忙所以我就没有特别打电话给你这个就是人我们常常会失信于人可能我们有各种的原因你可以谈到你各种的原因但是这一处经文他说我们纵然失信，谁是可信的？神是可信的，因为他不能背污自己。我们再来读以赛亚书55章11节，我们来读我口所出的话也必如此，绝不突然返回，却要成就我所喜悦的。神口所出的话也必如此，神的话他是绝不突然返回。什么是突然返回？就是从不落空。圣经上所说的他的话是安定在天的，他的话是真实的，他的话是阿们的。因为我们的神他从来不会落空他所说的话。后面他先讲说，却要成就我所喜悦的。弟兄姊妹，你是神所喜悦的吗？你做的事是神所喜悦的吗？当你这一个人对的时候，这个所谓人对你的态度是对，你做的事，就说上帝很喜悦他就会特别成就你这一件事情。我们再来读一处经文，就是我们这一周要背诵的经文在申命记7章第9节，我们一起来读所以你要知道，耶和华你的神，他是神，是信实的神，向爱他、守他诫律的人守约，施慈爱，直到千代。哇，你看后面这一个千代千代你有多少年千代他所讲的不是只有千代，他所讲的是永永远远我们的神，刚刚我们有提到，我们神的属性他是信实的，他是信实的神。什么是信实呢？在现在中文译本把它翻成可信可靠，也就是我们的神他是可以信靠的。有没有？当你就是说在谈恋爱的时候，或者你在结婚以后你旁边的人他都会特别提到说，我觉得这个男人可以信靠可以托付终身但是结婚以后呢？结婚以后的话，真的整天这一个太太都在唉声叹气原来他是披着羊皮的狼所以混到这一个可能在这一个羊群当中所以有时候我们的感觉它是跟事实是有天壤之别的所以我们的神当然他是值得我们信靠的。当然人的话，我觉得说这一个信靠，除非这一个人他就说有一个很好的信仰根基他是在教会他是一个很爱主的，一个爱主的一个弟兄他是一个敬畏神的弟兄他才会爱自己的太太所以在我们当中假如说你还没结婚的你所选择的对象一定要选择爱主的弟兄，而且在教会里面他是很虔诚的，他是热心爱主的，在教会的侍奉我觉得说我们要看重一个人的他的内在的部分，就是说他的品格跟态度。圣经中敬畏神的福气经文，牧师大约列出了9处很棒的经文要跟大家来分享。第一处的经文在诗篇25篇12到14节我们一起来读谁敬畏耶和华，耶和华必指示他当选择的道路，他必安然居住，他的后裔必承受地土。耶和华与敬畏他的人亲密，他必将自己的约指示他们。这一处经文他有提到几个必？他有提到4个必。你知道什么是必吗？这
这个必就是一定的意思，就是上帝他写的话，他的保证，他保证就是只要你这样子做，他就一定把这一个福气临到你。这边提到说，谁敬畏耶和华，耶和华必第一个必指示他当选择的道路，就是当走的路。当我们敬畏神的时候，上帝会指示你当走的路。然后第二个必说，必安然居住，就是常享福乐，长久享受这一个福乐。而第三个必，他的后裔必承受地图。就是承受地图，就是一个安居在这一块土地，还有拥有土地。跟我说拥有土地，拥有他要赐福你，把土地赐福给你。然后再来，他说耶和华与敬畏他的人亲密，这个亲密就是做朋友。你要上帝跟你做朋友吗？这个朋友之间的亲密，它是无话不谈的，它是没有任何距离的。而第四个必，他说必将自己的约指示他们。这一个约就是神的心意，神会把他的心意能够指示你。敬畏神，牧师简单的解释就是听神的话。我们当中做父母亲的，你喜欢你的孩子听你的话吗？当然是喜欢啦。当孩子听话的时候父母亲开心的不得了。我们天父对他的儿女也是这样，这就是所谓的顺服带来幸福，顺服带来蒙福，相反的悖逆就带来痛苦。有些信徒在顺服的功课始终他学不会，因着悖逆带来婚姻的痛苦、亲子的痛苦、经济的痛苦，太多痛苦了。我常说走自己的路，自己负责任；走神的路，神负你责任。在诗篇65篇11节，我们很熟的经文，每当到这一个岁末的时候，我们都会看这一节经文。他说：“你以恩典为年岁的冠冕，你的路径都低下之忧。”我们再把它读一次，把这个你读成神，神以恩典为年岁的冠冕，神的路径都低下之忧。弟兄姊妹，神的路径都低下之忧，那人的路径会低下什么呢？你想到这个低下你会想到什么？当我在默想这一节经文的时候我想到两个部分，会滴下口水，还有滴下汗水。怎么说呢？滴下口水是一种对人的羡慕，看得到，享受不到。那汗水呢？当你在做一些事情为什么会流汗水呢？因为非常的辛苦嘛。这是一个很辛苦的表现。闽南话它的形容就很贴切，他说做个劳工好难两个劳工意思是说很辛苦又没有果效，唯有神的路径都低下之忧。我们必须要走上帝的路，走神的路，神的路径都低下之忧。这个路径的话，你会看到上帝的这一个福气，它是一个丰盛的主，它是一个充满恩典的主。Amen。当神呼召我回到宜兰开拓时，我二话不说，立即回应他的呼召。当时开拓时从来没有想过说开拓这件事情它的险峻很多人都在看这事甚至要等着看笑话。因为毕竟开拓教会并不是这么容易但是我有一种坚定的信心和把握，说神呼召我一定会负我的责任。在罗马书11章29节说，神的恩赐和选召是没有后悔的。上帝他呼召你，你只要跨出去，不是等到你预备好了，我可以了，我觉得我很有能力了，我去做。上帝呼召你，他就是要你依靠他。所以神的恩赐和选召是没有后悔的。当上帝呼召你，他就一定给你足够的这一个恩赐。Amen。因为我们每一个人，我们需要从主而来这一个恩赐，这一些的恩典，这一些的恩膏，让我们能够来做成上帝在我们生命当中所托付的这一些的工作。Amen。就是这一种的洒金如今教会才被建立起来。所以这一处经文，它允许之福气是什么？
就是得着四臂之福啊。当我跟师母讲说四臂啊，我说哪四臂啊？就刚刚我们所读的这一处经文，诗篇25篇12到14节有4个必，必怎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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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就是四臂之福。再来，我们来看第二处经文，在诗篇33篇18节，我们一起来读来。耶和华的眼目看顾敬畏他的人和仰望他慈爱的人。Amen。这一节经文他说，神的眼目看顾敬畏他的人，怎样才是敬畏神的人呢？敬畏神的人就会远离恶事，敬畏神的人就会留意神的想法、说法还有看法。敬畏神的人会蒙神看顾。Amen。我们来读箴言16章第6节，来读来。敬畏耶和华的远离恶事。一个敬畏神的人，他一定会远离恶事。上次牧师跟几位20几年不见的老朋友相约在台北聚餐，有特别跟大家谈过。其中有一个人，他就大剌剌的带着他的小三来介绍他的小三。他是一个有婚姻家庭的人，我不太能够接受这种行为。纵然是20几年不见当他们第二次要在相约见面的时候我就拒绝不去了。为什么呢？因为我不要在恶事上有分。因为我们的神他是恨恶这一个罪恶。我就是说，一个没有信主跟有信主的人，他们最大的差异就在于他们的价值观。我就是说，世俗的价值观就是这样子。所以为什么他会大剌剌的来介绍说这是我的小三？因为他觉得说他觉得很炫因为可能是这一个社会在流行的嘛，不管是小三、小四，有人到小5、小6、小7都有是不是？所以感谢主。所以因为神的缘故让我们去恨恶这一个罪恶。我们来读这一箴言8章13节一起来读来。敬畏耶和华在乎恨恶邪恶，那骄傲狂妄必恶道，以及关庙的口都为我所恨恶。Amen。敬畏耶和华在乎恨恶邪恶，那骄傲狂妄还有什么并恶道，以及乖谬的口都为我所恨恶。Amen。所以我们的神他的属性，刚刚牧师有提到，他是一个公义的神。就是说，当我们信耶稣以后，我们的生命里面就有属神的 DNA。DNA 在我们里面，因为这一个公义的灵在我们心里面，让我们能够去分辨是非好歹。Amen。所以我们知道什么是一个邪恶的事这是一个非常邪恶的事。我们不会去拒绝例如说在前一阵子在谈到这个多元的家庭就是同性恋的议题所以同性恋我们可以就是说接纳他，但是我们拒绝他这一个罪的部分所以我们必须要就是说上帝的这一个准则我们必须要能够去了解，因为我们的神他是忌邪的神，再来我们的神他是一个圣洁的神 ，Amen。所以当我们这样子做的时候，我们来读了应许之福气是什么？得着神看顾之福。弟兄姊妹，你要得着神看顾之福吗？我相信每一个人都想要得着这一个福气。再来，我们看第3处经文，在诗篇34篇第7节，来，我们一起来读来。耶和华的使者在敬畏他的人视为安慰，搭救他们。Amen。这一节经文很短的经文，而且牧师很喜欢这一处经文。但是我们必须要了解，有一些真理的原则。神的搭救，它有一个原则这个原则叫做界限。跟我说界限。给大家2个例子。第一个例子是几年前我还在台北的时候，我们教会有一位全职同工，他负责 PA 的，他很年轻他刚结婚而已，孩子还很小，30几岁有一天他开着他那一台进口车在北宜公路上他发生了车祸。教会很多人就在谈论为什么神没有救他呢？他的孩子还这么小，刚结婚没有多久，而且这么年轻有为人，为什么会发生这个事情呢？所以经过我们去了解我们才知道，原来这位弟兄他喜欢飙车。
他喜欢就是开快车。上帝是有恩典、有怜悯的神啊，但是不是在每一次可能限速100你把它开200知道吗？这一些都是超越神的界限才会发生这件事情这就好像有一个人他从101大楼他就是把它跳下来，结果他摔死了。然后看见主耶稣的时候他说：“主当时你怎么没有救我？”记不记得当圣灵引耶稣到旷野魔鬼就试探他40昼夜在第2个试探的时候就说魔鬼跟耶稣说你若是神的儿子，从这个殿顶跳下去，有没有？耶稣他怎么回答呢？他说：“不可试探主你的神。”所以我们需要就是说要神搭救有一个原则，我们要有一个界限。当然第2个例子是10年前师母她因为急性肝炎住进淡水马偕医院因为平常牧师在台北真道教会服侍都非常的忙碌晚上我开车就飞奔到医院去陪她，就是因为太想念师母了那一周我往返这一个医院的路途上，油门就特别踩得比较用力一点有时候我就莫名其妙的会看到路边怎么有人跟我拍照，那一个闪光灯非常的亮刚开始几天我都没有特别去留意这个事情之后我才恍然大悟原来我是被路边的这个固定的测速的照相拍照，我拍了不只是1张而已，3我那一周在跑那个淡水的那一条路因为我从来没有跑过之后我知道说我是超速被拍照，我就马上做一个动作。基督徒最厉害的武器是什么？祷告。我就祷告说：“主用耶稣基督的名，要来捆绑我们一台照相机，让这一个照相机闪光灯一拍的都拍不出来。不祷告还好，一祷告每一张都寄到家里。后来我才明白说违背真理的祷告是没有功效的。Amen。所以我们必须要就是说在上帝的一个界限里面所以当我们这样子敬畏他的时候我们应许之福气是什么？我们读一次来。得着神使者保护之福，得着神使者保护之福。我们再来看第四处经文，在诗篇34篇第9节来。华的圣民你们当敬畏他，因敬畏他的一无所缺。我要问弟兄姊妹，你要一无所缺吗？好像没有几个人说阿门你要一无所缺吗？我相信每一个人都想要，然而一无所缺的相反是什么？一无所有。你知道什么是一无所有？我的回答是：一个人若失去了生命的价值可以说是一无所有，也可以说是一无是处因为我们是按着上帝的形象和样式所造的，你被神创造一定有一个计划，上帝托付你要完成他的心意的一些事情所以我们不是白占地图的，不是每一天我们忙碌自己的工作，忙碌自己的家庭好像在这一个属灵的这一块，我们能够做什么呢？我们一直想要说神你祝福我，你赐我更多的福气，你赐我怎样我就怎样。但是我们要回过头来，你有没有想过我能够为神做什么？上帝造我，他给我这么多的恩典，虽然还是有一些的困难，但是恩典是大过困难的。我要怎样是去知恩感恩，而且我还去报恩这个是我们必须要做的。为什么我说一个人失去生命的价值，他等于是一无所有，甚至是一无是处他虽然有钱有名，还是不快乐。唯有神能让我们活出满足的喜乐。弟兄姊妹，生命的价值是在于神，就是为他而活。当神得到满足的时候我们就有满足的喜乐。弟兄姊妹，从神而来的喜乐是我们心里的力量，满足的喜乐就有满足的力量。Amen。
跟你旁边人说，祝福你得着满足的力量。祝福你得着满足的力量。弟兄姊妹，当你活出神的命定，你才会有满足的喜乐，这喜乐才会成为你心里的力量。神要祝福你，智慧无所缺，健康无所缺，经济无所缺，所有一切的都无所缺。当我们读到诗篇34篇第9节，你再往下看34篇第10节，他说：少壮狮子还缺食忍饿，但寻求耶和华的，什么好处都不缺。但寻求耶和华的，什么好处都不缺啊！让你享尽了，就是说上帝所要赐福你的这一切的好处啊，因为你好处啊都不缺啊 ，Amen。所以刚刚我牧师所提到的这一些祝福啊，这是牧师一家所领受的，无论是智慧、健康，在经济部分啊都无所缺啊。在今年我要特别感谢神的是困扰我已久的过敏性鼻炎，就是鼻塞的情形啊，越来越好。以前我鼻塞，尤其是在冬天变天的时候啊，我常常都睡到半夜啊。我半夜的时候啊，感觉上好像鼻子不通，就是说我塞右边啊，我要侧左边；塞左边要侧右边。然后有时候我右边塞，侧左边的时候不通，然后不通以后整个人很不舒服，好像呼吸不过来。所以我就会起来。但是感谢神，我觉得有人告诉我我问这一个耳鼻喉科的医生啊。他说只有搬离宜兰，你去到就说台中啊，或者去到高雄比较热的地方、比较干燥的地方，你的这一个过敏性鼻炎就可以好。但是弟兄姊妹啊，我们有这位神啊，敬畏耶和华的，什么好处都不缺啊 ，Amen。所以我们可以借着祷告，我们跟神求神能够来帮助我。上帝的医治啊，可以马上就让你得医治。那牧师所提的，我的这个情形越来越好，表示说神有在做工啊，你一定要感恩啊 ，Amen。就是有进步啊。我常常去医院看一些病人啊，我说越来越好了，表示说有进步吗？有进步的话，就是神的手他有在做工啊。所以我们必须要凡事谢恩啊。所以我们应许之福气是什么？得着身心灵丰足之福。所以当我们提到一无所缺啊，你所想到的都是经济的，在物质的部分啊。当你没有好的这一个健康的身体啊，你如何享受上帝所给你的一切呢？可能上帝所给你的一切，是不是要让你去买药吃啊，然后去住院啊，去开刀、去挨刀啊，这一些痛苦啊，应该不是这样子啊。所以上帝赐给我们的福气啊，是身心灵的一个丰足的福气。我们是看第5处经文，在诗篇145篇19节，我们一起来读来。敬畏他的，他必成就他们的心愿，也必听他们的呼求，拯救他们。圣经中有一个人很特别，他叫做约沙法，他是犹大王。当他面对强大敌军攻击的时候他怎么做呢？他设立了歌唱的，走在最前头赞美神。就说有时候我们会去思考这一件事他的做法好像不太合乎常规因为毕竟这不是参加歌唱比赛而是要打仗。应该我们要设立什么呢？设立最精锐的这一些的精兵部队摆在前面，然后跟这个敌军正面的征战才对然而就在他们歌唱赞美神的时候神做了什么事神就派了伏兵去击杀仇敌打胜了这场胜战。就是这一节经文所说的，敬畏他的，他必成就他们的心愿，也必听他们的呼求，拯救他们。纵然他比我们强大，但是我们依靠的是万军之耶和华 ，Amen。万军之耶和华，他成为我们随时的帮助，为我们征战，能够打败这一个仇敌 ，Amen。我们再来看历代志下18章
22节，我们一起来读来。现在耶和华使谎言的灵入了你这些先知的口，并且耶和华已经命定降祸于你。当以色列王和犹大王他们联合要攻打亚兰人时他们就去问所有的先知，这一些先知他们都说必然得胜，但是只有一位先知，他叫米该亚，他说必然失败，因为就如这一节经文所说的，耶和华使谎言的灵入了你这些先知的口，因为并且耶和华已经命定要降祸于你。弟兄姊妹，世俗的价值观是没关系，大家都是这样嘛，毕竟是善意的谎言虽然牧师在教会一直在讲说不要说谎，但是这次不说谎的话一定失败。我告诉你，一说下去的话，就让谎言入了口，最后却带来了祸患。弟兄姊妹，真理必叫你们得以自由。当你们不行真理的时候你们好像是完全被困住的，就说困在泥沼当中你动弹不得。你千万不容许一些的罪进到你生命里面，这个罪它会发酵的，你不要容许这个谎言的灵进到你的里面。Amen。这个谎言的灵，它一定会面对这一些征战的事，一定会让你失败的。Amen。所以我们要能够成为一个敬畏的人，敬畏神的人我们必须要能够知道我们的神他是怎样的一位神。Amen。因为真理必叫你们得以自由，所以我们应许之福气是什么？得着心愿之福。再来我们看第6处经文，箴言9章第10节，来一起来读来。敬畏耶和华是智慧的开端，认识至圣者便是聪明。哇，这是很多学生很熟的经文有发觉自己信主以后变得更有智慧的有没有？有的话就会挥手对这时候不需要谦卑嘛，对不对？这是荣耀神你变得更有智慧，你是荣耀神所以很多人都有这样子的经历做各方面的事情我们变得更有智慧了，对不对？有人知道怎样读好书有人在工作上他很有创意，有人在服事上很有恩膏这是许多人的一个亲身经历因为智慧和聪明都是从神而来。当然你要领受这智慧聪明必须要是一个敬畏神的人。我记得当我在神学院读书的时候有一门课程叫做章题背诵。每一个礼拜我们都需要背一些的圣经的章题在那2-3年每一个礼拜都是要背，然后都是要考试什么叫章题背诵？我举个例子好了，马太福音有几章？你看我们修灵执事他很熟，马太福音有28章。这个章题背诵就是口诀，然后每一章节有4个字它能够加深你的印象。我就示范一下，1到5章叫基伯斯得天，然后6到10章按倒信起差，王主天如虎，人山千根虾，奇取尾玉石，刻石赋，这样就是28章。我不是乱扯的基伯斯得天，第1章他谈到基督降生，就说马上我们看到的是家谱，谁生谁生，谁生谁，有没有？第2章博士拜王，他遇到了耶稣，献上黄金、乳香和灵药。施，就是施洗约翰，传天国悔改的信息。基伯斯得就是得胜试探。就是刚刚牧师讲的圣灵领耶稣去到旷野，魔鬼就试探他40昼夜。天就是登山宝训，也就是天国8福。天国8福哪8福你知道吗？虚哀问基连亲和力，这样就8福了。虚心人有福了，哀痛人有福了，温柔人有福了，饥渴慕义人有福了，怜恤人有福了，亲和力亲的人有福了，使人和睦的人有福了，为义受逼迫的人有福了。这就是一个章题背诵那牧师为什么要跟你讲这些当时
我就住在学校的宿舍。有一位室友，他就跟我住在同一间的寝室啊。有一次，我的室友他就问我说啊，明天要考的章题背诵，你背好了吗？我说还没啊，现在才要背。那我的室友说，那这样好不好？我们一起背啊。我说好啊，但是两三下时间我就预备好了。他说哪有可能？你是不是早就已经预备好了？我就跟他讲说，我叫庄秉全，我不叫做庄孝伟，我真的跟你同时背的，而且在那2-3年啊，我的章题背诵啊，考试啊，没有一次是99，全部都是100分，全部都是100分。哦，所以我觉得说，我怎么这么有记性这么好？哦，我觉得说原来啊，这是神所赐给我的智慧聪明。哦，当我们敬畏神的时候啊，我们就领受他的智慧聪明。哦，所以应许之福气是什么？得着智慧聪明之福。Amen。好，再来我们看第7处的经文，箴言10章27节来。敬畏耶和华，使人日子加多，但个人的年岁必被减少。哦，这应许之福气就是得着长寿之福。哦，在圣经里面，他有提到，就是说有2个部分你可以得着长寿。第一个部分就是敬畏耶和华，使人日子加多；再来就是孝敬父母啊，使你在世长寿得福。这是第一条带着应许的诫命。哦，所以我们必须要就是孝敬我们的父母。再来，我们看第8处经文，箴言19章23节，我们一起来读来。敬畏耶和华的得着生命，他必恒久知足，不遭祸患。Amen。得着生命，这边也提到就是长寿，他必恒久知足，不遭祸患。想要不遭祸患的有没有？哦，我们都很想啊，雅比斯的祷告。哦，我们不想要遭遇这些的祸患。哦，弟兄姊妹，行真理的路和不行真理的路，他们之间的差异啊，哦，就在光明跟黑暗的差异。哦，有些人他常会遭受到这一个祸患，他却抱怨生活不顺遂，但是他从来就是不检讨造成不顺遂的原因是什么。哦，这就让我想到啊，以前在播报夜间新闻的时候啊，都有一句温馨的话的提醒啊。他说：“深夜怎么样？深夜问题多，回家最好。”哦，牧师稍微就是把它修改一下，离家问题多哦，离家问题多啊，回家最好。弟兄姊妹，远离神的话，问题多。当我们跟世界越近的时候啊，我们跟神的关系就越来越远，因为这个世界都握在恶者的权下，这个恶者就是魔鬼，就是撒旦。哦，他让你尝尽这些的甜头啊，但魔鬼他就是要来蹂躏你啊。但是我们敬畏神，福气多啊，回家最好。这个家就是教会哦，鼓励还没有参加小组的要回小组的家。哦，我们当中啊，你还没有加进小组的，哦，要找一个小组，我们能够进到这一个小组的家。哦，不稳定主日的要稳定主日的家。Amen。哦，鼓励你旁边人说啊，要有规律的教会生活。要有规律的教会生活。哦，这个规律的教会生活就是要进小组，又要稳定这一个主日。哦，所以我们可以得着应许之福气是什么？得着长寿和知足的心，并不遭祸患之福。哦，再来我们看这个第9处的敬畏的经文来，箴言22章第4节来。敬畏耶和华，心存谦卑，就得富有尊荣，生命为赏赐。当代圣经译本怎么说呢？谦虚和敬畏主的报酬，就是得享财富、尊荣和生命。阿们。哦，谦虚和敬畏主的报酬，就是得享财富、尊荣和生命。牧师跟师母结婚了12年，哦，我们从无到有，哦，经历过上帝有很多丰盛的祝福，有地上的财富，也有天上的财富。怎么说呢？当神呼召我回到宜兰来开拓的时候，我就把新店的房子卖掉，赚了200多万，我才知道说，哦，原来这个就是他们讲的好地产。哦，我常告诉别人说啊，
上帝是我房地产的启蒙导师啊。所以当我回到宜兰的时候啊，我又如法的炮制啊，我又卖了4间的房子，2间的预售屋。我总额的获利啊，也非常的可观啊。这就是地上的财富。那什么是天上的财富呢？就在我卖宜兰这几间房子啊，我也顺道传福音啊。今天我一直在找那个沧州跟淑娟啊，他们这一家，他下午不是要去吗？怎么没有看到他们？沧州跟淑娟啊，他们跟我买了牧师回到宜兰的第1间房子。我那时候认识他，我顺道跟他传福音，跟他做朋友。所以他现在就在我们教会很稳定的聚会啊。虽然我卖给他的房子没赚到钱啊，但赚到灵魂。因为还有这一个大洲素华姐他们一家，他的儿子跟媳妇啊，我介绍他们很稳定啊，在台北真道教会聚会。素华姐她虽然说不是很稳定，她上礼拜有来。虽然不是很稳定在我们教会，但是她很爱我们教会。她虽然没有来，她每一个月固定啊，都很可观的一个奉献啊，在我们教会。所以就说财宝在哪里啊，心就在哪里。他愿意把钱摆在这个地方啊，表示说他真的很有心啊，很爱这一个教会啊。所以我们可以应许得着的福气是什么？得着富有、尊荣、长寿之福。好，我们请敬拜团，我们要来唱这一首诗歌，奇妙真神。它是在以弗所书3章20节到21节。弟兄姊妹，当我们敬畏神的时候，神会把这一切的福气，他都能够来赐福给我们。牧师所讲的不是谈到成功神学，我是谈到圣经神学。每一个基督徒，我们必须要付代价。所谓的苦境才会怎样？才会来。我们不要一味的也要从神这边得着什么，但是真的圣经里面，他翻开，他所提到的就是你要做什么，我就给你什么。上帝不是在跟你谈条件，这是一个生死祸福，他都沉湎在他所漠视的这一本圣经里面。所以我们基督徒的话，我们必须要能够在这个十字架的功课，我们要不断的来改变我们自己。到底我们生命当中有一些我们需要调整的，我们如何能够更敬畏神？刚刚牧师谈到这么多敬畏神的经文很多，非常的多，在圣经里面提到就有189处。牧师只是大约列出了这9处的经文，我觉得是很棒的经文，我跟你们来分享。我们的神，他是守约施慈爱的神，他对他的讲的话，他都是能够去兑现的，因为他不能背负自己。Amen。我们来唱，上帝呢？
他没有办法领受到上帝全然的赐福。我的神，他是赐福的神，他不是降灾祸的神，是因为在我们生命里面有许多的残累，有一些的渣子，在我们的个性，在我们的习惯，在我们的价值观的部分，我们要全然的能够被神来改变，好不好？我们思想一下，在我们生命里面，你需要调整什么？一个敬畏神的人，他必须要常常思想，我们的神，他是如何看我这一个人，我所做的事，我们做任何事，我们都思想到神，因为我们做得好，我们的神就能够得到荣耀。又怎么样？你需要成为一个敬畏神的人。我们不是来到教会，我们一直要你得着福气，得着祝福，我们却不愿意付代价。什么是敬畏神的表现？讲一个比较生活的，礼拜天主日不迟到，就是敬畏神的表现。礼拜天主日，我们能够在属灵的这一个家，我们找到一个部分，我们参与侍奉，这就是一个敬畏，好不好？我们一起来做一个祷告。刚刚牧师讲了这么多，到底你生命当中，圣灵特别提醒你的，你有哪一些你需要做调整，你需要做改变的？你跟神说，上帝会赐给你足够的力量，你去改变你生命当中你觉得很难改变的这一个习性，或者是一个习惯。好，我们一起开声，我们向神，我们开口来祷告。哈利路亚！主啊，我们来到你面前，主啊，我们来仰望你，主啊，我们不愿对高我们所有的弟兄姊妹，我们向你来献上祷告。主啊，我们知道你是那位赐福的神，主啊，你是有恩典、有怜悯的神。主啊，愿你能够进到他们生命里面，主啊，做那一个雕琢，做那更新，做那改变的工作。神灵啊，你从他们内心里面能够让他们相信，主啊，他们需要调整的部分，主啊，让他们成为一个合神心意的人，主啊，以至于他们能够领受从神而来更多的恩福。主啊，我们谢谢你，主，我们赞美你。再来，既然神能照着运行在我们心里的大力，充充足足的成就一切，超过我们所求所想的，你心里有什么想法？你有什么所要求的？好，我们对神说，你最想要得到什么事？你把你心里的所愿，你告诉神，求神在新的一年，真的能够把这一个你心里的所愿，让你能够来领受神的赐福。好，我们一起开声，把你的所愿告诉他，求他来应允你的恳求。我们一起开声来祷告。主啊，我们来到你的面前，主啊，我们来仰望你，主啊，我们特别为到弟兄姊妹，我们向你来献上祷告。主啊，求你特别能够显明，主啊，你在他们未来的生命里面，主啊，你所要赐予他们的这个福气，主啊，照着你圣经里面的话语，更多的能够来赐福他们。主啊，你也让弟兄姊妹他们能够在敬畏的功课，他们越发的能够学习，主啊，做一个改变。主啊，我们谢谢你，主啊，我们相信你会照着你所说的，你更多的能够来赐福给你的儿女。
主啊，我们谢谢你，主我们赞美你，我们从头再来上来唱你呢，照着运行，在我们心里哪里，手中主主，你成就一切，超过我们所求所想。上帝能更有信心的来唱，哈利路亚。照着运行，在我们心里哪里，主主主，你成就一切，超过我们所求所想。但愿在教会中，你在基督耶稣里，得着荣耀，直到世世代代，永谢谢你从岁首到年终，你无时无刻的陪伴我们。纵然我们遇到许许多多的艰难，但我们知道你的恩典是够我们用的。主啊，当我们力不能胜的时候，你的爱让我们飞越这一切的艰难。当我们遇到患难的时候，我们越发的让我们的心智能够成长，让我们成为一个成熟的基督徒。主啊，我们谢谢你，主，我们赞美你。主啊，我们知道你乐意要来赐福于我们，但是有时候我们却拒在门外，因为在我们生命里面，我们有很多的罪，有很多的坏习惯，有很多的观念，我们不愿意去付代价，我们去改变它。主啊，恳求你加添给我们力量，让我们真知道你，让我们越发的面对我们生命的功课，我们能够弃绝这一切你所不喜悦的。主啊，使我们的生命的祝福的容量，我们越来越多。主啊，因为你告诉我们说，靠着那加给我们力量的，凡事都能做。主啊，唯有圣灵能够加给我们这一个能力，来面对我们生命当中的这一些的惨烈。主啊，我们生命里面有许许多多的棱棱角角，求你来修饰我们，让我们越发的圆融。我们面对每一件事情，我们都有从神而来的智慧。主啊，因为你要我们学习一个敬畏的功课。主啊，求你来帮助我们，每一个人都是敬畏神的人。当我们的敬畏就从听你的话开始做。主啊，让我们的敬畏从我们的生活当中，因为一个敬畏神的人，他是一个远离恶事的人。神啊，求你让我们开我们的心眼，让我们能够看到什么事情是你所喜悦的。主啊，什么事情是你所不喜悦的。主啊，我们不要沾染这世俗的污秽。主啊，因为你乃是那一位圣洁的神。主啊，你要我们生
圣洁，人非圣洁就不能够得见神。主啊，你让我们越加的圣洁，为的是要我们与你有分，要我们越发的能够亲近你。主啊，你来帮助我们。当我们要领受这一些福气之前，你来扩张我们的帐幕，你来扩张我们的格局，因为一个人的格局会成为他的结局。主啊，你来帮助我们，主啊，更多的来帮助我们，因为我们知道你是那位成全诸事的神。主啊，求你在未来的一年，让我们看到你丰盛恩典的荣耀，就能够临到我们每位弟兄姊妹的身上。主啊，当我们敬畏你的时候，你必为我们能够来成全我们内心所求的事情。主啊，我们特别归到在我们当中，我们的家人还没信主的，圣灵啊，我们内心里面有这样子的一个担忧。主啊，但我们知道，我们终身的事在你的手中。主啊，你必定为我们带领我的家人，他能够在他们有生之年，他们能够来认识你，他们能够来信靠你。主啊，我们愿你能够来做成这事。主啊，在未来的一年，你带领教会，主啊，能够成为在南阳这地的明灯一样，我们照亮这地的百姓，让他们能够进到这一个光明之处。耶稣基督，你就是世界的光。你说跟从你的，就不在黑暗里走，必要得着生命的光。主啊，让我们成为光明之子，让我们能够引光，让更多人他能够看见耶稣就是光，来改变他们的生命。主啊，让教会成为一个给予的教会，让教会成为一个传福音的教会，让教会能够成为一个宣教的教会，更让教会每一个人都能够成为敬畏神的人。主啊，我们谢谢你，愿天父上帝的慈爱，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圣灵的感动、交通引导、爱、恩典、丰盛，更多的临到每位弟兄姊妹，从今时直到永永